没有关系，好，我们先上台好了，这边 OK， 现场各位歌迷朋友，掌声鼓励鼓励，欢迎，请卓文萱。这首歌曲我已经快会唱了，不要，对，一起来，不要不要，好了，谢谢大家。但是我们今天这一首歌曲不是说要直接这样子对着这样唱哦，我们真的是要好好的唱给大家听的，唱一定要唱现场的。但是我们专辑当中有许多好歌，那等一下我们在节目当中好好为大家来介绍。哇，我们今天好像是那个高雄巨蛋哈，这边有朋友，这边也有朋友啊，这边也有朋友，楼上也有朋友哈，谢谢，还好没有人穿短裙站在那个地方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赶快为大家带来好听的歌曲。好的，反正卓文萱的第一首歌曲叫做《哇哇叫》，哇哇叫，掌声鼓励鼓励卓文萱。